一个磨合以及适应场地。现在人人有功练，在3分线上都可以投3分。豪尔背框过不去，想要找刘元凯在篮下，球被拨出了界外。他自己也觉得相当奇怪。亚轩3分球的出手，弧度拉高没有进。阿巴西拿到进攻篮板球，中信特攻这边第2波的进攻机会。林伟汉，哦，这边也被拉到了。哦，这个球漂亮。射程真的是很远啊。52比35。给小球到篮下去，这整个切进来到底线。林秉胜右手推了一下。所以个人也赔上了第3次的犯规。莱斯再尝试一个3分球出手，稍有起色了哈。切板，这一段期间是个好机会啊！前面快攻，再交出来，又给莱斯同一个地点、同一个位置，力道大了。不过自投自强，往禁区里面走，左手上篮得分，连得7分了。我看那个李教练可能要生气了，又要生气了，要烫冒一下。因为他们攻区域没那么理想，球倒得太慢了。球倒得慢。这边还是要找曾文鼎，结果这个传球被识破，发生失误，快攻的机会，明明没有上，选择带出来，觉得有可能会被盖，还是找莱斯好了，结果他也没投进。过来再给艾德底线的一个3分球出手，力道大了。哎呦，最后这一拍，曾文鼎拍到林明义的可惜。可惜了，而且裁判也没有响哨啊！金恩又来了，这边要追赶，礼物倒扣阿巴西灌篮大赛的参赛，典型哦。刚才谢亚轩的出手没有投进，罗茂跳到后面来一个，这就弹得出。格里斯帮忙挡一个，谢亚轩交给阿巴西。硬是要强行突破，哇，这球投得漂亮！团队罚球命中率的话，两队差不多6成9，都算是不错的罚球命中率。阿巴西就往里面带的时候，往外面传有点危险。剩5秒，好，再切一个，哦，哇，这个好像有点溜触呢。